咳嗽不舒服哦，珍珍，太大声了，对不对？泽泽太用力了，泽泽温柔一点。哇，芝芝好温柔哦。哦，肉肉也好温柔哦。对，妹妹她刚刚咳嗽太大声，她自己吓到了哈。给她拍拍温柔，说不哭哭哦，轻轻的哦，好温柔哦。对，轻轻的。啊，轻轻的，轻轻的。